我觉得这个礼拜四对打的东西啊，的 B 错在哪里？它的试管是可以加热的，试管是可以加热的，两桶不行，两桶不行，两桶不可以。再来哪一个适合？不是，最适合，那就是要能够排开水，不溶于水。我们选绿豆。那这题，下一题，它从13到16，有对准。好，3.0，那它很明显这是公分，然后它有到毫米，对不对？你看它的小小的毫米，所以要加一位估计值。那他说指针偏左。指针偏左呢，表示右边要向右，好，或是 B 也要向右，好，那在这个，他说左盘放砝码，所以左边是2个20，那1个10，2个2，然后会等于物体。再加第12格，那就是1.2，那就1.2，那这个加起来是多少？40、50、54，54，好，那就把54去减1.2，所以就变成52.8，这题要选 A。然后哪一个跟大家不一样？是公分嘛？这里是公分。那如果这个改公分叫24.50公分，那这个改公分24.560公分，所以很明显不同的是这个。那应该记住多少？这就我们要做平均嘛，这个要删掉，然后剩下来的做平均。好，第七题这我们全 C，这一定要会。啊，不属于物理性质，那这是化学性质，这是化学性质。那他说26.25克，然后体积有质量，所以你要26.25除以2.5，这样就是密度。好，密度，那这样10.5。那这里。像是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所以它写三种物质，然后这个的话，密度是12除以2，那这个的话，密度是12除以8，那这个的密度。1.5，4除以8，所以密度最大的有三个，是这三个哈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。所以这要订正，就是三种物质，密度最大有三个，然后会有几个浮起来，这几个会浮起来。一二三四，或者4个浮起来。好，那体积大，质量最重，没错。好，再来各有一个实心，那它们质量是一样的，它的体积小，所以密度就要大。好，所以11题我们就选 A。
讲的密度比较大。这是12题。12题。这两个相减。这 ,60 是绿豆。那这个东西 ,60 是绿豆。它的孔隙就是 20.5。我的绿豆要拿来自己用。好，再来第13个。一样都有水。水面上升最少表示体积最小。体积最小。那质量相同 ,m 等于 dv。体积最小表示密度要最大。好，这里密度最大的是银块。好，密度最大的是银块 ,4.5。所以你要选 B。你要选 B。这是200的水，所以这就改200。这里就改7了。那80已经超过72了。所以你要先算饱。它的饱和是36加100分之36。用这个去算。好啊，这样算出来是 26.5。在密度是2:3。体积是1:2。那除起来。就是密度。好，所以。交叉相乘之后就变成4:3。A 选项。16。他问错的。错的是 B 哈，我们先看这里10除以11。它已经小于1了。那乙会什么？也会更小于1一点。好，所以。加乘以弧都不是，两个都是弧起来的，两个都是弧起来的。纯物质固定的熔点沸点，水银干冰，这里也是今年，这里今年是指纯的，好、哦、没有杂质的。好，它倒掉250，那还有什么？上有250克吧，对不对？那而且是几帕，一样是20帕，所以250克里面的20帕。好，这里是50。这是水，那它要另外加水，那250再加250就500了，500分之50，所以这里是500分之50。好 ，A， 它现在是要改变浓度，好，所以你加。因为它是刚好饱和，没有沉淀的，没有沉淀，好，所以再加水，再加水会使什么？你的 percent 下降，使你的 percent 下降，好，你的重量百分浓度 p% 下降，所以这样选注，然后。这铁粉要用细砂，铁粉要用磁铁了哈，铁粉用磁铁，所以甲要先选铁粉。那通过滤纸的一定是食盐，啊，细砂不通过，细砂不通过，这就是猪。然后比例10%20%，那就是0.1乘以2，
0.2乘以3，这二我拿下来这里是3。好，那加起来再除以什么，全部是2加3。好，所以是5/0.2加0.6。0.8除以5，0.16。所以这题我们选 C。记得要2加3。9，酒精这个度是用体积算的。那克的都不要，所以100里面有12毫升 B 是对的。组配不是化学，是物理。沉淀，饱和的沉淀是物理。白色烟雾是小水滴，这也是物理。好，这个是化学，没错。蜡烛烧出来的，有 CO2。那倒掉一半一样嘛，对不对？浓度是一样的，所以20加80，这样总共是100。所以应该是20%。好。20%，两杯是一样写的。好，那质量一样，乙的密度是 1.5， 它的体积是40，那甲的体积是50，那密度是多少？这个乘起来是60，那这次乘起来也要60，因为质量要一样，质量要一样，所以这一定要 1.2 嘛，这一定要 1.2。 12-2 这有10克，加起来这里要50克，所以应该是50/10。这个太简单了。好，同学，这个要加油。好，那它是3值降到20，它是下降，那这个线也是下降。好，如果它在这里是饱和，那到这里还是饱和，那会有沉淀发生，因为吃的变少，溶解度变小，中那个百分浓度。这不对，它饱和下降了，它的饱和下降了。氢氧化钙 Ca4H2，但是它比较特例，它溶解更多，需要低温。空气中最多气体是 N2， 是对的。密度最小的气体并且安全，没有。最小的气体就是 H2， 这不安全。安全的是氦气，这可以。所以错的是 B。点燃的线枪，点燃线枪可以测出氧气，它使燃烧更旺盛，使燃烧更旺盛，澄清石灰水，
那个车氧化碳会混浊，会混浊。好，这一加10是体积，这加12是质量，所以它密度要拿12除以10，拿质量去除以体积，所以是1.2，在这里。然后空两桶，空两桶你要倒回去写零，这减12要写36。对，空的两桶要36克。那在这里要减两桶加一重，两桶加一重，那表示不会从零开始。好，就这样，两桶加一重。在冰块，叫做两个边长，总质量是14.4，那14.4除以两个是7.2克，边长二三次方就是它的体积，体积是8，所以密度就是7.2除以8。对，0.9，0.9。好，冰块完全融化，也就是14.4克的水，质量不变，然后另外加。三十毫升的水，那14.4克的水就是14.4毫升，然后再加30，所以答案选 C。实验的步骤要溶解、过滤、结晶。好，溶解、过滤、结晶，所以我们这题先就是丙丁了。那乙，我们看乙，乙是加热，所以沸点低的会先走。那沸点高的会留下。好，那所以这样子，37题要依照猪沸点高低不同，那再下来气头漏斗，我们要制备氧气，那我们要倒什么？双水。好 ，AQ 是水溶液 ，AQ 是水溶液。过氧化氢水溶液，双水。那如果太快要拉管子，太快要拉导管，那这个收集方法应该是排水集气法。啊，我们要排水，所以要不易溶于水。啊，以上就是礼拜四。对的，发下考卷有先对前20题啊，各位加油。